今天我们带来的是一个脚踏和中轴的疑难杂症问题。在我面前的这一辆车，它骑起来的过程中会有一上一下、一上一下的感觉，就是它的脚踏有那种感觉，像是不圆，踩的时候上下、上下、上下的感觉。其次，另外一个就是这一辆车已经骑了有6年的时间，那么这个中轴一直没有换过。到了我们这里来，我们一看的时候，发现中轴转起来特别的不顺，即使我们给它上了油以后，它还是不顺。那么就是它的轴承磨损的非常厉害了。这一个踏板的问题，从这个位置看，它整体的话它是有点朝前。那么我们把它转到最低点的时候，它就是朝下的，而我们转到后面，它却是往后面偏；到最上面的时候，它却是往上的。所以我们踩的时候，它就感觉像是有点那种左右上下拐、上下一拐一拐的感觉，而且这一个感觉还是比较明显的。客人他在我们这里来修之前，他说这个问题好像是中轴有响，他只感觉到中轴有响声，他没有感觉出这个脚踏或者是曲柄有变形。因为当时我骑的时候，第一反应我说这个曲柄可能是变形了，很有可能是车子摔下来导致这个曲柄往里面压，然后把曲柄压变形了。他说好像也没怎么摔过车。然后我后面我再骑的时候也感觉了一下，确实是踩的时候有很明显的这种波浪的感觉，踩一圈左右拐，踩一圈左右拐。好，接着我们给它换一对脚踏，我们换了一对新的脚踏，再骑的时候就发现这个踩起来一上一下波浪的感觉它就没有了。那么这个方法我们平时要怎么样去检查它呢？首先更换脚踏，换了新的脚踏以后，它如果这个问题还是存在，那很有可能是曲柄它发生了一个变形，踩的时候左右有晃动，或者说是上下有晃动，像一个波浪形一样的。那如果说是脚踏的问题，那么我们直接更换一对新的脚踏，这个问题就能够解决。最后我们总结一下，如果你的是曲柄它变形了以后，踩起来可能会有左右或者是说像波浪形一样的感觉，踩一圈会感觉它没有那么平均。如果是脚踏发生了一个偏移或者是轴心有变形，它同样也会有上下或者是波浪形的一个骑行感受。然后这个方法我们去排查的时候，就是用一个排除法，先换脚踏，然后先排查脚踏，再排查曲柄。好，这就是我们脚踏和曲柄的问题。那么这一辆车还有一个问题，它的中轴已经用了接近有6年左右了，转的时候它非常的不顺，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是里面它已经完全的磨损了。我给大家听一下里面的声音，就现在这个状态已经是我们打过油了，它还有这么强的声音。现在轴承里面它已经磨损非常厉害，我们从声音中可以判断出它里面的磨损是轴承和轴承之间那个滚珠它已经不圆了，所以说导致它转起来不顺的主要原因。接下来我们就把轴承给它换掉。现在这一辆车的中轴和踏板不平的问题我们就已经解决了。中轴我们直接换了一个新的，因为它之前旧的中轴已经完全的没有更新或者是维修的一个必要，它原来的中轴里面已经磨损的非常多了，所以我们就直接把它换掉。那么中轴的问题，现在它转起来非常的顺，而且的话里面也没有咕噜咕噜的声音，因为我们换的是新中轴。然后最后它的脚踏板我们也更换了。中轴、曲柄、踏板不平或者说有问题的原因有很多，那么这是我们今天举出的一个案例。第一个是踏板它变形了，第二个是中轴严重的磨损。那么后续我们也会总结更多的案例来给大家参考。希望大家能够从中能有一些收获。那么同时也希望我们拍摄的视频能够真正的帮助到你，就是我们想要的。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记得点赞、转发、关注一下。我们现在维修手册也更新到了有80多期，我们计划是更新100期。当然，后续我们也会对异响的问题进行更多的总结，比如踏板、中轴、坐垫、轮组、碟刹或者是头管等等的问题，这种异响来给大家进行一个总结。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记得关注、转发、点赞，谢谢。